上个时间我们开始做系列任务金居之心，父亲拒绝了我们请他回来修复新的请求。我们回到莫斯尤都找到女儿，希望她能帮我们想想办法。女儿答应帮助我们，但首先她需要我们协助。回到牡丹之境，打开地图，使用快速传送点传送到任务点附近。来到黄钻任务点，女儿向我们介绍了一条橙色的角龙 Fuzz， 这是她的双胞胎妹妹，蓝色的角龙 Wong。 突然擦血一道光摧毁了 Fuzz。 女儿解释说，虽然 Fuzz 被摧毁了，但她还会复活，同样的她也会摧毁 Wong， 而 Wong 也会再次重生，并再次摧毁 Fuzz， 周而复始，就形成了红暗母胎之境的咒印。Fuzz 被摧毁后， Fuzz 残留物会洒落于母胎之境各处。也让我们收集12个 Fuzz 残留物，在哺育时作为幼儿使用。收集完成后，前往哺育点，这里女儿会给我们准备一把鱼叉。拾起鱼叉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捕鱼了。捕鱼前，我们首先要将鱼叉装备上。国外的鱼会从地面上的外飞面叶飞到空中，而女儿给我们准备的鱼叉是地球的鱼叉，这种鱼叉是无法捕捉到在外飞面叶中的鱼的，我们只能用它来抓到飞在空中的鱼。捕捉到三条鱼以后，我们就可以通过快速传送点传送回莫斯尤都大门前，但此时一波感染者正聚集在莫斯尤都的大门前。Lloyd 要我们首先要消灭附近的感染者，他才会为我们打开大门。经过艰苦卓绝的战斗，我们终于清理掉所有的感染者。Lloyd 为我们打开了大门，任务完成。回到莫斯尤都找到女孩，她告诉了我们藏有新的东西的位置和进入的方法，并警告我们要小心路上的儿子。返回魔胎之境，通过大门前的石道来到藏有新的洞穴。路上我们遇到了英泽利家的熊孩子儿子，他为了取得父母的关注释放了感染者，导致全家人都被感染，被母亲带上项圈放逐了出来。继续深入洞穴，来到了一下守护着新的大门前。要解锁大门，我们必须在有限的时间内记住大门上的暗文密语，随后按照由上至下的顺序逐一按下对应密语的动力水晶，才能解开大门的封锁。当我们接近心时，它放出强大的干扰波，使我们的战甲失效。随后一台末世机甲穿过激活的虚空门出现在密室，并开火将心摧毁了，摧毁了心带来的能量来源。我们的战甲失去了大部分的能力，仅保持了最基本的运作技能。我们需要躲避正在洞穴中巡逻的末世机甲，安全地返回地面。使用奔跑加翻滚可以让我们更快地移动。这里通过有困难的朋友可以参考我的路线。离开洞穴以后，通过石道返回莫斯尤都的大门前。回到莫斯尤都，任务完成。